哇哇，鸡皮疙瘩，鸡皮疙瘩，来了吧？真来了？是吧？这个应该是吧？应该是了吧？应该是了吧？可能有些往事回不来，可能岁月会偷偷等待，爱很久，也许会分开。我们一同喜欢着现在，我们曾经被别人取代，我们都有类似的遗憾，所以一起漂流在人海，回不去的阴霾。几次问我那是什么？